你可认识一个叫屠霍的人？什么？你认识我爹？嗯，他还活着吗？他还活着，还活着，走走走走，金太太，你慢点，完没完？难道是爹让萧姐来找我的？ 能不能让我和女儿单独待一会儿？嗯，这才是小姑娘的样子嘛。他们没亏待你，爹就放心了。爹对不起你，都没让你过上安生日子。你能在这待几年也好。爹要去哪儿？去办点事儿就回来接你。不，不要走。乖，你在这儿好好养着。 养白胖了，爹也就回来了。可是小福哥哥他总欺负我，还抢干娘给我的玩具。我的。那你打回去啊，就用爹教你那套拳。嗯。<笑>好。哎呦，硌死我了！这是啥？玩具。 乖闺女，爹跟你商量个事儿，你不是一直都特别喜欢爹这个酒壶吗？把这小木块借爹玩会儿，明天还你好不好？以后这壶就归你了。真的？真。爹什么时候骗过你啊？答应爹，这是咱俩的秘密，好不好？嗯。拉钩。 照顾你好不好？那他能不能造那种看起来像是个小木头块，实际上可以变形的？小吉问的。
就是当年爹没还我的那个吧。爹真的回来找我了。我就是纯路过。你可认识一个叫屠霍的人？这人跟当年的屠霍有关联，目标又是万象方，一定是从屠霍手里得到了类似钥匙的媒介，不然不可能再次找到四两刀。外海环境我不熟悉，明天先跟踪查船队去探探。路过。丽娘回到梁国，才能真正有她自己的一番天地。岛上这帮神仙，对她也太差劲了。别说那个老狐狸，登岛竟然摆了我一道。等救出父母，再跟你算总账。凡人，你是谁？凡夫俗子不需要知道上仙我的身份。呦呦呦呦，就你这小东西，上仙？别逗我笑了，我看你连树都不一定上得去。他骂我，今天的饭不用给他送了。遵命，少爷。哎，好好好好好好，上仙上仙，我错了，您仙人有大量。这样吧，你跟我讲讲你们外边都是怎样一番光景，什么时候讲的爷开心了，这包果子就赏你。啊，哼，岂有此理！我萧霁乃侯门之后，文韬武略，是要成就大事的，居然把我当伶人般打赏戏弄。哦。那算了。别别别别别，上仙大爷，你想听什么？你们听过太祖刘邦吗？没有。听过西楚霸王项羽吗？没有。那你们听过秦王嬴政吗？没有。哎，瞧你们一个个的还神仙呢，这都没听过。来来来，让我给你们说道说道。从哪儿说起呢？好，听着啊。遥想当年周天子无道，为博美人一笑，导致天下大乱，战火连绵，民不聊生，群雄割据，逐鹿中原，这一乱就是500年。上次沉船里挂到的那块有点眼熟。难怪当时就觉得那艘船的结构很熟悉，不会是爹的那艘船吧？可按萧霁的说法，爹肯定活着回去了，可那艘沉船又是怎么回事？不行，得去找萧霁问清楚。只见那项王腾腾腾腾腾几步就走到大帐中央，苍亮亮亮亮亮抽出了随身的宝剑。哦，我都讲了这么半天了，您才给了我一个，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
讲了半天都是你们凡人的事，你们那儿神仙都什么样？我们凡人怎么了？锲而不舍，金石可镂，人力虽弱，其智亦能移山填海。仙女感动的下嫁私奔的故事多了去了。哟，这么厉害？嗯，那你接着讲讲移山填海的事儿。难道你就不想听听下嫁私奔的事儿吗？移山填海，移山填海，移山填海，移山填海。嗯嗯。你们饿不饿？饿。你看，他们都饿了。你捡不到我满意，就只好把果子都分他们喽。你个小混蛋，居然掐到老子头上了！快讲，小爷我耐性有限。我真的是快饿死了，没力气说了。好吧，那再给你一颗。一颗不够。啊！你要砸死人了！啊，灵溪小姐，姐，你怎么都给他了呀？凡人这么狡猾，他都拿到了，肯定不讲了。就你皮，萧公子是正经商人，自然是讲诚信的。是，是是是，灵溪小姐想听什么？那，萧公子继续讲讲移山填海的事。啊，好。那都给你编啊！啊，不不不，等我慢慢讲。你们这帮小孩太不懂事了，还不快给仙女姐姐看座、一会儿偷偷跟去查船，再问他吧。看诸位这状态，莫不是捂得太严实晕船了？反正这儿也没有别人，这官服要真的穿得不舒服，脱掉就好。对对对对，人靠衣装，神靠金装。要不我把舷窗开开，给各位透透气吧？啊，别开！啊，怎么？老师，坐下别动。哦。好，好，这群神仙好奇怪啊！东西到手了吗？火之另觅时机，居然出海去了，找死！啊，公子回来了，公子带仙人回来了，真的有仙人，长啥样？公子，公子，公子，让阿家小心戒备，快去！
那个，你们搞定了吧？公子放心，我们看了您刚刚的首饰，已经赶紧包好了，都扔下水了。待他们走后，再去潜水拿回来，应该不会有问题。嗯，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怎么样，查到什么可疑的？都是些书籍，我们已经打好包，准备带上岛研究。其他没发现什么，您呢？我们查到了一些货物，也拿了一些样品。报告，搜到了这个包袱，里面的盒子上了锁。不是藏好了吗？不知道啊。之间，星途艰险，千家灯火相连，嫌烦难辨，几丝谈千问遍，这名句何解？深夜无言，直到看脸，不见故人。针线难渡似水流年，浮生如棋边。
刚救人的是什么人？不认识，绝对不是岛上的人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船被拖到海中央了。我们去找陆地，想办法上岸吧。等等，应该是走了。往高处爬，看看哪个方向有陆地在行动。
们太难缠了，覆盖范围又广，得想办法给到致命一击才可能震慑住。我现在的体力只能够发动近距离攻击了。好，你来准备，我帮你看着。就是现在。法里面海怪出击，趁乱该撤岸。不行，听话。这完全是海水，恐怕。准备好，等我信号你就跳海跑，发生什么都别回头看。休息一会就能复原。我不要紧，如果你休息一下就没事了。那你在这儿好好休息，朋友有难我不能坐视不理，谢过上仙相救。哎，你玄武怎么又回来了？大人怎么办？先封住法力，静观一下，他找不到食物也许就撤了。母亲，母亲，这么久了，你父亲怎么还没回来？Thank you.
你跨越万水千山，只一眼便似万年，梦里繁华也搁浅，相逢不及前缘，再去平和怀缅，东风也叹路途远，故梦中彷徨依稀的笑颜，离别已经年，时间它便难逼人生处相见，恨别离却别离，不忍说声再见，让眷恋书写进你我诗篇，皆亏欠，时空纷乱，透支每次初相见，恨别离却别离，不忍说声再见，让宿命也感叹情深缘浅。看来太上忘情你是学不会的、可恶，姐姐的影响又变强了，到底还能撑多久？几浮现，将恩怨。
恩人在上，请胜我等一拜。刚才着急留住上仙，原谅我等唐突。无碍。你们公子呢？萧霁在哪儿？谁看见他了？没看见。我们这就去找。这次若不是上仙出手相救，我们就再也见不到齐儿老小了。敢问上仙名讳？怎么会在这儿呢？我是船长。路过。萧霁姑娘。路过？打哪儿路过？说来话长。也是，此处凶险，确实不是讲话之地，请上仙随我到岛上一叙。怎？他中毒了。徐叔叔，我能不能带他去岛上治疗一下？这毒太过古怪，我也无能为力。凡人登岛不合规矩。可是，你都自身难保了，还关心他？那海怪钩刺上有瘴毒，毒素怕是已随血液侵入五脏。岛上有没有性味苦寒的草药？上仙，你有所不知，岛上规矩不能破。徐叔叔，我愿意用这枚玉牌换救他一命的机会，求你网开一面。刚刚若不是他推我，我也死定了。求大人给个机会吧。这。您别犹豫了，玉牌有多宝贵您是知道的，他真的快不行了，不能再耽误时间了。快帮我把你们公子运到方舟上。完了，公子要死了。别瞎说，只准带萧霁一个凡人上船，其他人不得靠近方舟。谢谢。上仙，上仙，那个麻烦上仙也送我们过去。只要找到能做主这件神器的仙师，不惜一切代价把他请回来，陛下就放你家回梁国。胡闹，不许去。父亲，我是想帮你。蠢货，我还得有几个能回来，皇帝这是让你去送死。顾明家被困在这儿比死还难受。你感觉怎么样？我这是怎么了？这么高，萧公子，如今已为你用药解毒，你救人的恩情我们便算扯平了。若我们在包裹里查到的东西证明你上次骗了我们，就莫要怪我们依律法办事了。母亲，解释一下吧，图上的东西是什么？是上面交代的。上面交代了你什么？就
找这个东西，说是有特别的用处。说重点，别含糊。就特别拗口的一个名字，叫什么来着？我想起来了，我们东家让我去找的是一气化三清，上清居于于天真，登上清净，元气所成至尊草。啊？那是猴，从未听说过。对，上面记的就是这草药。东家交代说是新罗那边的药材，让我务必找到，专治头昏脑胀、无可奈何，特别有效。万象方，你去看看那边，这里交给我。哎呀妈呀，吓死我了，还以为死定了。老天保佑，一定是老天保佑。一二三什么的草，我没听说过，也不想管。凡人才来几天，就伤了我子民的性命。查出对死伤很重，你就没命了。船也搜了，东西也查了，不是说查不出问题就放人吗？不能因为你们是神仙就可以随意栽赃陷害吧？就不怕遭天谴吗？遭天谴吗？遭天谴吗？年轻人，遭天谴这句可不要乱说。既然凡人的商船这次并未查出问题，这位萧公子又于危难中出手救过我族人，我虚家愿以礼待之。待萧公子伤势好转，驾船离开，我们便不再追究。诸位大罗金仙放心，我萧霁言而有信，杨好上马上离开，绝不多叨扰诸位一刻。嗯，那现在误会解开了，不知能否将之前没收的随身物件还我？那些等你伤好离岛之际自会归还。好，好。上仙久等，多有怠慢。听说是您救了小儿一命，请受老身一拜。啊，您客气了。阁下是谁？怎么会恰巧在船附近？我是我是跟着他的船来到这儿的。我是敢问上仙尊姓大名啊？我叫静玄。静玄，这名字好听，长得也俊。婆婆过奖了。哼，这思量岛可不怎么好找。小仙游历三界六道，修行历练，在凡间海上遇险受伤，恰逢萧公子大船经过，便暂避其中。不曾想一觉醒来，船竟漂流至此。哦，那为何这凡人都登岛数日了，也未见上仙露面，是何故啊？程老不用这么严苛吧，上仙定是有他的缘由，您别介意，他就这脾气，说吧，我听着呢。您身上有伤，行动不便，近日一直在暗礁区疗伤，所以不曾到岛上叨扰。伤？什么伤？上仙是我虚家救命恩人，程老却当犯人一样审，
未免有些过分了。救人乃是本分，无关回报。如今我伤势已愈，也该回凡间了。诸位告辞。上仙留步。恐怕，您得在这儿多待上一阵子了。此话怎讲？思量岛乃天界贬谪流放之地，周围结界重重，有进无出，踏出结界沾染海水便会灰飞烟灭，想要平安离开恐怕只能等500年一次的天数，届时神使会下凡主持公道，打开通路。灰飞烟灭500年，这……别急别急，上仙运气不错，不用等500年，最近的一次天数恩赦之年就在明年了。哦，那……哎呀，等不了多久，这段时间就住在岛上歇息吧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岛上不仅风光秀丽，你们都少说点儿，瞧把上仙吓的。不过他们说的也没错，岛上生活悠哉快乐。您亦可像凤老一样做我们的座上宾呐，对吧，凤老？徐老说的是。您有恩于我徐家，为上仙准备好住处是理所应当。不过最近，大家都在筹备望神节，没有多余的人手。在这之前，我看。上仙不如就在我虚家暂住几日吧。啊，这虚家要是收留了上仙，凌天小姐的婚事还有程家什么事儿啊？不敢急，上仙，要不我去叫程二少爷吧。别做梦了，这都轮不到你。抓住他。原来是这么回事儿啊。我看不妥，即使有恩，但徐家有女儿在，清誉重要，多有不便。我们之前错怪了上仙，为表歉意，请上仙来程家暂住吧。对对，来我家吧。这更不妥，我徐家的恩情则好程家代劳，应该听听上仙自己的意思。人病人气死人，如果是我马上就答应住到徐家去，虽然我现在这熊样很丢人，但能多看几眼灵犀也是好的。喂，你倒是也表个态呀。他是在看我吗？出去吧，爷爷立下规矩不准伤人入院，我就不跟他们唱了，等以后找合适机会再感谢他吧。这毒必须根治，药不能停，不然我担心我的望神节后很难按时出。嗯，哎，能住到衡水区也是不错的，正好借机了解更多万象方的事。要不带我去你家休养几天？想得美，爷爷不点头，谁都休想进来。你上次说的手工玩意儿，我都还没有看到呢。一时还是接受不了现在的情况，心里很乱，想静一静。不知岛上是否有地势高耸、人迹罕至、环境清幽的居所？哦，那不就是衡水居吗？千山，只一眼便似万年。梦里繁华也搁浅，相逢不及前缘，再去平和怀缅。
世的笑颜，离别已经年，时间它变难比人生初相见，恨别离却别离，不忍说声再见，让眷恋书写尽你我诗篇。情不愿消散，恩怨皆亏欠，时空纷乱透支每次初相见，恨别离却别离，不忍说声再见，让宿命也感叹情深。绝无贪生怕死之辈。长夜黑天之间，星途艰险，千家灯火相连，嫌烦难辨，几丝檀前吻边，这名句何解，深夜无言，直到看脸，不见故
爹娘很可能是被人陷害的。当年的事没那么简单。也许他的猜测是对的。小孩子不懂事，上仙你别介意啊。衡水居，怎么感觉像是有预谋选的衡水居呢？差点以为回不来了。这，毕竟衡水居是衡老居所，他不在，我们也不好做主。依我看，我今天刚拜会过恒老，他前些日子动了气，需要调息，已经去背云岭的溶洞闭关去了。衡水居目前刚好闲置。既然如此，那小仙就不客气了，甚是疲惫，请马上着人带路吧。客气，您舒坦就妥。那，徒弟，徒弟啊，在。上仙乏了，你这就带上仙去衡水居休息吧。好，上仙请。那我也去衡水居吧，我们三个挤一挤，将就一下，就不去别处打扰了。麻烦抬我一下。萧公子稍安勿躁，衡水居地势高耸，你这般状况并不适合。你们可别说，还是下居右拐的柴房啊！我也救了你们的人，他能去衡水居，为什么我不能？这不公平啊！干嘛瞪我？那小伙一定没有好心，要抓紧找机会吃那图纸吃。这人一会儿笑，一会儿怒的。到底什么意思啊？非要住衡水居，还偷偷打量我，不会是……衡水居归我了。这我哪扛得住啊！你别乱动。好快！阁下躲在雾里是害羞吗？
这法器不仅厉害，还能当饰品随身携带。不是让你原地等我吗？我不是怕上仙刚到岛上迷路找不到我吗？刚刚谢谢你啊。这么多消息汇过来，出什么事了？阿旭啊，你做的香囊呢？再给我俩。嗯。嗯。要说也怪，你做这小玩意儿，我换啥他们都给。哎，这是为啥呀？都是哥面子大吧？这话我爱听。你呀，每次想打听家里的意外，就奉承我。那哥还不快说，急啥？还不就是准备办了今天那小子。办什么？爹，办，我说地理研究不能办托儿费。没事，我先走了啊。想打听什么，我也可以告诉你。这次家里的事，我也想出份力。这潭浑水不适合你，这话我不想再重复了。哦。专心研究好你的香术，也算是出力了。何灵犀的婚事，你暂且别急，为父会帮你的。爹觉不觉得静玄上仙周身气息跟商叔叔有些相似？你猜他跟商家会不会有关系？不该你想的事别瞎猜。爹娘的事有关吗？平时藏匿在哪儿？上仙不继续追了？没关系，我有预感他还会来找我。那东西不会找到衡水居去吧？我会保护你的。很感谢你救了我，但我不能把麻烦带给爷爷。进院前我们得约法三章。怎么约？简单。爷爷喜欢独处，只要卧室的门没开就不能打扰他。屋内陈设不可移动，爷爷需要的东西就算家里有也要马上出门去换，不可多问。衡水居方圆百里内不可神仙打架。我这是为你好，你不遵守肯定会被爷爷赶出去的。你确定？我照顾爷爷十年了，他怎么想我不知道，难道你知道？好，听你的。爽快，我就喜欢和聪明人说话。还挺好说话的。我看这静玄个性坚毅，轻易出尘，又法力非凡，出身定非普通仙家，有上仙法力庇护，今后制衡成家就容易多了。毕竟在岛上权势和法力
两者间，他们既然都来自凡间，凡间究竟什么样呢？凡人也都像他那般有趣吗？我们凡人怎么了？锲而不舍，金石可乐。人力虽弱，其智亦能移山填海。仙女感动的下嫁私奔的故事多了去了。哟，这么厉害？那你接着讲讲移山填海的事儿。可林夕跟程炫的婚约事在人为，对吧？林夕，林夕啊，奶奶，您说什么？我说必须是上上之选，方能配得我徐家的女儿。也许，可借此事再会与程家的婚约。上仙来历不明，空有变数。事关家族兴衰，此事能否多观察一些时日再做定夺？爷爷，爷爷您在吗？有贵客来了。真去闭关了。那这几天水居岂不就剩我和这个上仙了？哎，人呢？哎，一楼才是客房。这，倒是不客气啊。浮生如梦，原本寂灭，可总有人宁愿为了渺茫的虚妄奋不顾身。他们的选择会步你们的后尘。花开花落花知晓，云台风月
将羽翼换流年，往事空难言，难分情与缘，盼再与你缱绻春眠。通天湖畔望秋宵，你身心渐薄，雪到秋去冬尽春生怕死之辈。欢迎来到